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最近这段时间正是流感、肺炎病毒活跃的时候，也是呼吸道传染病的高发期。从一开始主要在儿童中流行，到现在不少成年人也开始中招了，甚至有同时感染支原体和流感病毒的叠加感染。从病毒刚开始那一会儿，我就有注意到了。为了防止中招，我和婆婆可真的是费了不少心思，每一顿饭都尽量加一些滋润肺的食物，为家人身体建起了一个保肺墙。其中功不可没的功臣就有它白萝卜。萝卜和这几味食材搭配在一起，是理气护肺的绝配，堪称是清肺之王，今天喝明天就有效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块生姜。生姜是一种很常见的调味品和药材，在中医和食疗中有着广泛的应用。生姜富含挥发油、姜黄素、姜辣素等成分，具有温中祛寒、散寒止痛、促进血液循环、提高消化功能等多种好处。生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生姜具有温中祛寒的作用，能够帮助身体去除寒气，提高身体的抵抗力，对于容易感冒、手脚冰凉的人来说尤其适宜。第二，生姜还有散寒止痛的功效，可以缓解身体因受凉引起的疼痛不适，对于关节炎、风湿痛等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生姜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通过刺激血管扩张，提高血液的流动性，从而减少血栓的形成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四，生姜还能增加胃液分泌，促进消化功能，有助于缓解消化不良和胃肠炎等症状。第五，生姜具有解表、散寒、润肺、止咳、清热解毒，平时用生姜煮水喝，对感冒咳嗽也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生姜清洗干净，把它切碎，切碎好的生姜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块陈皮，把它放入碗里，然后把它剪碎。第一，陈皮可以缓解咳嗽，陈皮能够舒缓咳嗽的症状，使患者更加舒适。第二，可以抵抗感冒病毒，陈皮具有清热化痰的功效，能够帮助我们抵抗感冒病毒，增强身体免疫力。第三，可以强化肝功能，陈皮化湿行气，有助于排出体内的毒素，提高肝脏功能。第四，陈皮能够有效的缓解胃痛、胀气等问题，改善消化系统的不适症状。第五，可以健脾开胃，陈皮可以去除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等现象，为我们的身体提供足够的营养。第六，可以减肥美容，陈皮对消化系统具有调理和促进肠胃蠕动的作用，有助于降低体重，达到减肥的效果。此外，还能美容养颜。第七，陈皮能够舒缓紧张、焦虑、抑郁等问题，增强身体的抗压能力，使我们更加镇静安神。第八，降低胆固醇，陈皮含有大量黄酮类物质，可以在身体内调节胆固醇，降低胆固醇的水平，从而降低患心脑血管疾病的概率。陈皮清洗干净，控水拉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把生姜和陈皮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。趁生姜和陈皮在煮水的时间，准备一根白萝卜。冬天正是萝卜大量上市的时候，白嫩嫩、水灵灵的，吃起来又鲜又嫩，营养也丰富。中医认为，白萝卜能开胃、助消化、止咳、化痰、清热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其实萝卜和生姜搭配在一起是理气护肺的绝配。冬天风寒之邪特别盛，一旦入侵人体，就容易和内部痰热结合，引起痰热壅肺。白萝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
白萝卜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其中维生素 C 的含量比苹果还要高，有助于增强人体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各种疾病的发生。第二，白萝卜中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， 对心脑血管系统有促进作用，可以预防动脉硬化和高血压等疾病。而矿物质比如钙、铁、磷等对骨骼的生长和血液生成起着重要的作用，有助于维持身体健康的状态。第三，白萝卜还具有排毒养颜，它富含纤维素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排出体内废物，有助于通便顺畅。它还含有一种特殊物质硫化物，能够刺激肝脏产生胆汁，增加胃肠道的蠕动，促进消化吸收。白萝卜只需要半个，去掉皮，切成片，切好的白萝卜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作为冬季应季的水果，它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雪梨很大的一个用途就是润肺止咳，平时冰糖炖雪梨还是一味药膳，对于内热咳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，尤其是秋冬季节天气比较干燥，应该多吃一些雪梨。雪梨富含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， 可以很好的促进肠道蠕动，促进消化和吸收。雪梨中富含钾、钙、镁、磷等微量元素，有助于补充体内的微量元素，可以维持体内的水电解质平衡。另外，雪梨中含有一定量的蛋白质以及纤维素，加快肠道的吸收，能够起到激素补充营养的作用。雪梨还有非常好的抗氧化功能，常吃一些雪梨可以起到美容养颜，保护皮肤水润。雪梨只需要半个，去掉皮，去掉中间这个芯，然后切成片。切好的雪梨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刚才砂锅中煮好的生姜和陈皮水，把这些渣全部捞出来，只留下这些水就可以，因为它的营养物质全部释放出来了。接着把白萝卜和雪梨放入进去煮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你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个清热润肺汤就做好啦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